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我们的课堂。现在呢，我们就开始我们证券分析实务概论的第二节内容。第二节内容呢，首先我们来讲第二个大问题，就是技术分析的作用是什么。因为咱们上节课已经讲了，技术分析不是万能的，那么技术分析的作用最主要的就是要提高胜率。大家都知道，我们认为金融市场其实更像是一个公开的赌场。那么有的人就说，那赌场不合法，那是在中国大陆啊，在美国大多数地区也是不合法的。但是呢，在 casino 保有区，比如像拉斯维加斯某些州的地区，在美国是合法的。在中国，澳门特别行政区在那里也是合法的。现在呢，有人也提出来了，在海南这个自贸区会不会准许开设赌场，这现在都是在探讨的问题。也就是说，是否合法实际上是看你是否得到了国家的授权。如果你拿到了一个牌照，你就是合法的；如果你没有拿到这个牌照，那你就是非法的。啊，甚至来说，如果你私自干，那就是违法的。啊，这就是违法和非法啊，以及守法之间的区别。既然我们把金融市场比作赌场，那么在赌场里边，大家常说的是什么？十赌九骗。实际上，我明确跟大家说，十赌十骗，没有一个是真实的。那么我们说这个股票当中，是不是就完全的是一个虚拟的呢？这也不是啊，它有业绩的支撑，从基本面上来说是这个样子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市盈率，现在很多都是几十倍甚至上百倍的啊。你像现在特斯拉已经上千倍了，这种的市盈率，你说你是买未来四十年，我估计在我有生之年是看不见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你能说它没有泡沫吗？你能说它不是一个骗局吗？那么在这样一个市场里头，我们怎么去生存下来？怎么能够在不出千的情况下，你能够取得胜利，或者赢得更高的概率？可不可能？明确跟大家说，哈佛大学做了一个试验，可能这是一个真实的案例。哈佛的一些数学系的博士研究生带着两个硕士研究生，由他们的老师带着到拉斯维加斯进行了一场豪赌。一般的情况下，拉斯维加斯一张牌桌六到十个人，他们就去到那儿玩德州扑克。理论上是没有出现，注意啊，我说的是理论上，实际上这里头他多人围攻一桌也是有老千的成分在里边。但是呢，人家没有就是说像咱们电视上看的什么从袖头里倒腾牌呀，什么抹牌，没有过这样的，纯属靠算概率。在有输有赢的情况下，咱们上回给大家举例子了，说是我十次七胜一平两负我也能胜利，他们就是用的这个方法。在没有任何电视当中演的那种传奇老千的情况下，他们去了三次，三次满载而归，这是一个真实的案例。那么也就是说，即使是在赌场上，如果你能算准概率的话，依然可以获得胜利，也就是说小散依然可以干败机构。在我录这节课的时候，刚刚就发生了美国 GME 也就是 GameStop 事件，一堆散户围殴机构，把香园给打吐了血了啊！直接香园的基金经理跑出来告诉说，我以后不再做空，认真研究如何做多。这也是一个真实的案例，算的就是一个概率。因为有人发现，也就是所谓的 WSB 那个带头大哥发现了香园卖空 GME 的股票已经超出了股票的流通值，所以只要出现逼空，有可能他根本就买不回来股票，才导致了这样一个结果。但是后来一揭底啊，很多人都揭底这个带头大哥，实际上他也是一个机构的分析师啊，到底是他自己的个人行为还是那个机构的行为，现在还不好说。我只是跟大家说，在市场上现在是可能存在个人战胜机构的。当然了，如果您说我本身是机构，那就另外一种玩法，照样也要用到咱们这个技术分析。
机构的玩法是什么？机构的玩法就是做出来咱们现在技术分析上的这些图形给你看，又多或者是又空，同样是算一个概率。这个咱们在讲到具体的股票的时候会给大家做详尽的分析。那么我们既然知道了它是一个概率的游戏，那么怎么去提升这个概率呢？怎么去识别这个概率呢？就比如说我们在玩 Full House 的时候，中国叫拉耗子，五张牌。那么一般的情况下呢，到三张的时候就有的人就不跟了，或者说是啊一起牌就不跟了。那为什么一起牌就不跟了呢？两张牌他就不跟了啊，就有一句俗话叫叉八不回家，就是一个老尖儿一个八就不能再跟了。为什么不跟呢？因为这个基本上是怎么靠他也靠不住啊，这个连也连不上，没有什么太大的胜率啊。这是只是一个就是赌场上的一个俗话。再比如说砸金花啊，有时候就是说啊，一起牌一看，哎呀，弄一个小二，只要不是豹子，那他就基本上就不跟了。这都是一个提高概率的方法。而我们提高概率的方法是什么？就引出来了咱们第二个大问题当中的第二个题目：分辨顶底。那么怎么分辨顶底呢？我给大家看图表，举几个现实当中的例子。这个以后咱们都会讲啊，不见得再用我今天讲的这个例子，因为咱们随着课讲，股市随着往前有变化，咱们拿最新的图表给大家讲解。大家看啊，这是标普五百近期的日 K 线图，在这里，1月25号这根 K 线，俗称叫上吊线啊，我们可以看就是有点像锤子或者有点像T似的一根长长的下影线，实体部分很小，基本上没有什么上影线，这样的一个图形，在1月25号出现了。我在这块的时候就已经向我的听众啊，就是当时我是在新浪微博京城阿满频道和 YouTube 上阿满侃金融就已经做出了提示，每日的视频更新，我说大家要小心这根吊影线出来以后，如果第二天冲高之后高开低走会出现乌云盖顶的迹象，那么我们就要做减仓或者做一些空头对冲。结果我们可以看啊，这根吊影线出来以后夸夸夸夸夸了往下就开始跌，对吧？我们看着这块跌的不大，但实际上整个大盘是跌了5%，而且当时我预估幅度应当就是在4%到7%之间这样一个幅度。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关注我的新浪微博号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或者是 YouTube 账号我们可以看一眼。那么有的人就说了，是不是这是美国的啊，跟中国的不好使呢？中国的也一样。我们来看，当上证突破3600点以后，很多大 V 当时都认为会上证继续上突，而我当时是给上证啊画出了一个斐波那契的回撤区间，就是这样一个图。我当时就在新浪微博上说，如果大盘在一天或两天之内在这个位置不能突破3650点这个整数关口的话，它就有可能回踩三个位置。第一是有可能回踩3450点，第二一个就是如果它比较适中的话是回踩3520点，如果它非常强势的话是回踩3550点。结果呢就是被我不幸言中了，是最弱的一种表现，直接回踩3450点。因为当时在这个位置啊，很多人都说，大家可以看啊，当时一片欢腾的时候说3650点指日可待的时候，谁也不会想到会一下回撤将近200点啊，觉得呢也就是100点也就到头了。但是我当时就说，从技术上来说，第一这是一个日线死叉的位置，我们可以看这块是日线死叉，第二这块是一个斐波那契的真正的支撑位，是上台阶的位置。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很有可能走出弱势的情况时会踩到3450点的位置，那么果不其然他到最后就踩到这儿了。这就是我们提高胜率的一种方式。刚才我们看这个图表就是给大家说的如何分辨顶部，那么有没有分辨底部呢？哎，同样还是上证指数，我们再来看刚才的顶部结构。我们可以看小时线的 K 线信号，这是顶部结构啊，这块是一个倒锤子线，
等我们讲 K 线的时候会跟大家说，这种倒锤子线加一个十字星，然后紧接着继续向下突破的情况，这本身就是一个 K 线信号的向下突破的图形。而从形态上来说，我们来看它又是一个小时线级别的 M 头，对吧？同时从趋势线上指标来说，这块是一个死叉，那么几点综合判断，这块下降的概率要远远大于继续向上突破或者横盘整理的概率，那么在这块我们就要做减仓。那么同样在这儿，刚才见着顶的这是一个顶部信号，在这儿呢也出现了一个底部信号。我们可以看啊，刚才咱们说标普这块有一个大的上吊线，对吧？在这根锤子线，就是像这个图形似的，标普是在上边。我给大家做一个对比啊，我们来看上证的这根有点像 T 似的这个长下影线，基本上没什么上影线，这块有一个小实体的线是出现在一个底部。我们再来看标普这块啊，这块也跟 T 字似的是出现在顶部。那么同样的两条线由于出现的位置不一样，信号不一样，出现在头顶的位置啊，它可能是下跌，出现在底部的位置它可能是要反弹啊，咱不能说绝对上涨，但是应当有一波反弹即将出现。而且两根线模样基本上都是一样的啊，都是一个小横杆，然后底下一根长下影线，但是名称却不一样，在头部的那叫上吊线，在底部的叫探底针啊，也叫 T 字线。单拿出来两根 K 线的图形一模一样，单拿出来就那一根，如果放在整个趋势当中来看，那这意义就完全不一样了。这一点大家在今后的学习当中一定要特别注意，以前的书籍全是顺序写下来的，在咱们这套课录制的过程当中，我已经给大家按照对账的方式，也就是说一个在头一个在底这样的顺序给大家划分出来了，大家千万要记住，这也是为了便于大家学习。那么我们掌握了这些技术，是不是就能必然的获胜呢？不是啊，所以我们要引申出第三条，这是引申出来的。即使你掌握了技术交易，你作为一个交易者一定要做好止盈止损，很大的程度上我们是不是能够在金融市场上存活下来，取决于我们是不是有良好的纪律。为什么基金很多存活的比散户有，散户一看下跌了，哎呀我再忍忍，基金一旦下跌到一定程度，不管你这个基金经理人愿意不愿意，基金公司内部都有一个专门的风控部门，风险控制部门会直接给你进行平仓。那么这种平仓会不会平错了呢？明确跟大家说，经常有平错的情况，但是它防范了不可预测的和不可控制的风险，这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在底下特意给大家注明了技术指标的劣势是什么，劣势是虽有预测作用但有一定的滞后性。我们还是拿刚才的上证指数来看，如果有人想炒港股或者美股的朋友，这块方法都是一样的。我们来看刚才我说了，这根线出现在底部的时候就是一个要反弹的信号，那何以判断它是底部呢？出现一根针它有可能是中途出现的啊，对吧？在这是中途，任何的位置都有可能出现这个图形，那么就需要一个趋势线的判断，而趋势线是需要大量资金的流进和流出才能够形成的趋势。所以整个的我们的技术指标判断体系都有一定的滞后性。那么如果我们说要完全的前瞻性的，可不可以？可以。刚才跟大家说的 K 线其实是最早发出头部底部信号的工具，但是稳定性极差，还不是一般，因为你不好说这块就是一个趋势的底部。那么从哪儿看出来底部了呢？我们可以看
不断的有量的增加，在这一块大家跟着我鼠标走，这个区域我给大家画下来。我们可以看这个区域有明显的量能的增加，同时我们把这个挪下来，我们来看这块趋势线 MACD 出现了金叉，这一块又有探底针的出现，综合这三个判断，这将是一波反弹。那为什么我说它是反弹呢，而不是趋势向上呢？因为我们可以看这一块的量能不是很多，没有足够的大量，而且这一块的图形从这儿下来这样的角度，我们看像一个 V 吗？啊，怎么看这个 V 这开口都有点大啊。 V 型一般的情况下是什么样的呢？ V 型一般的情况下是这样啊，这叫 V 对吧。那么像这样的呢，有点像簸箕似的大撇口，这就不能叫 V 型反转。一般的情况下，这种比较平缓的我们判断它是一个反弹，而这种反弹一般的情况下都会做一个第二个底部。大家看我这个笔这个位置，也就是在这块会出现第二个底部。这个第二个底部是干嘛的呢？也就是我们以后要讲到的，它会形成 W 底。我们可以看这样，这样就比较实在了。那么 W 底的翻转要到什么份上？我们可以看啊， W 底这块是一个，我这画一条横线，可以看啊，这块是 W 底的颈线的位置。如果突破了这个颈线，我们把这颈线放这儿，我们看这条线，如果突破了颈线一定的比例，那么 W 底就形成。 W 底形成，它要上涨的幅度就是从这儿到这儿整整一倍的距离啊，就是上下基本上差不多这样一个距离，这算一个真正的 W 底。那怎么判断要超过多少呢？我们会在讲到图形的时候跟大家一起探讨。大家刚才已经看到了，我们通过技术手段是可以分辨一些顶底的，但是我也说了，这里头是不能有老千的啊。我们不论是美股还是 A 股，实际上都有老千存在。那什么叫老千呢？那比如说像内幕交易，再比如说像操纵股市啊，操纵市场这种行为，无论是在中国还是美国，都是 SEC 或者是证监会的打击对象，但是呢依然是屡禁不止。这就跟赌场一样，只要你公开营业的赌场里头一定会有老千，无论你怎么打击，股市也是一样。所以有些图形就是骗你的。如果你变成了一个基金经理人，你也可以做出图形来给别人看，这样就引申出一个咱们技术分析上的法则，就是技术分析判断大盘比判断个股更准确。大家注意啊，在判断个股上，判断市值大的股票比判断市值小的股票要准确，判断交易活跃的股票比判断交易清淡的股票要准确。为什么？一，大盘需要大量的资金去堆砌。我们来看，现在我给大家展示的是上证的小时图。那么我们可以看啊，上证这一块，这都是以万亿为单位的啊，我们可以看，这都是以万亿为单位的成交量。那么在这种成交量的情况下，如果某几只基金想作假，或者主力想造假，很难啊，很难做到。我们再来看美股市值比较大的 Apple， 那么苹果在这块下跌的过程当中，明显的发现有资金的流出。我们可以看这一块，它的总市值苹果啊，那是万亿美元以上市值的，对吧？如果是这么大的资金量往外卖或者往进买，一两家机构是无论如何也吃不下来的。这是大盘股或者是大盘，很难有几家主力能够操纵。我再给大家看一下，如果是这样一只股票，
大家看啊，这个国内翻译成网元啊，因为我做过这支票，现在呢还在持有一部分啊，在这儿我已经抛了一部分了，就在这个位置啊，我在这个位置已经抛了一部分了。我们可以看啊，它的总市值是多少呢？市值才0.69亿，也就是6000多万，总股本呢才480多万。那么假如说我有50万美元，不用多了啊，50万美元占它10%的比例，我说我现在就开始玩命的买，玩命的买，玩命的买，可不可能做出这样的上涨图形呢？大家可以看看这块啊，我们可以看这块的成交量才多少呢？这块才1021.65万，这是一个成交量啊，整个全天才1000多万。那么我拿出来50万或者是100万美元，不用太多啊，就足以撬动这1000多万的活跃度。所以我们技术分析如果看图形，明显的是大盘股比看小盘股更稳定，因为小盘股更容易被操纵，这一点大家一定要记住。假如您手里有一天持有的资金超过2000万人民币的时候，对 A 股创业板的某些股票的走势可能就会造成实质性的影响。我现在给大家调出来一只股票，咱们的创业板邦讯技术啊，我们可以看这只股票这块大幅的下落，出现了不是 ABC 三浪下杀，而是 ABCDE 五浪下杀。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迹象？我们可以看这块，大家可以看非常大的成交量给它从4块多钱一下推起来的，而最高的量柱这一天实际上才多少成交量呢？90万啊，我们可以看啊，一天交易量才90万，而它的流通市值是多少呢？注意还不是股本，是流通市值是5.8亿，咱们就按6亿算吧。您如果有2000万，基本上就占了它流通市值的3%了。3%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已经快进入大股东的行列了。一般的情况下，上市公司举牌就是5%，您已经达到3%了。如果您要想拉动它的股价的话，在这里您开始逐渐的买入，就会有人跟风，足以撬动流通市值20%以上的对应资金来炒作这只股票啊。这是我跟大家说，小市值股票很容易被主力资金有所操纵，而大盘和大盘股主力资金一般的情况下很难做到操纵。这也就是我跟大家说，如果我们使用技术分析，一定要配置一些相对的流通值比较大的股票来作为我们的压仓池，可以对小票进行一些赌博，因为小票一般的情况下翻倍都比较快啊，可以进行一些赌博，但是绝对不能完完全全的都压在小票上。而且如果技术分析不是建立在基本面上对该公司的判断的话，很容易在某一两个公司的股票上您赚到的会在后续的交易当中您亏回去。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对于小票的炒作和仓位配置，在运用技术分析的时候要做到基本面和技术面的相结合，并且要慎之又慎。那么今天这节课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下次课我们来讲价值投资是否需要技术分析，我们下次课再见。